大家好，我是铁林浩宇，帮我订阅、分享、点赞。中半兵卫，中半兵卫，没中，没中，奥赛的明天，就是很奇怪，有时候奥赛。又回点了，爽啊！一直要点啊，越点挖越多。先点，反正都先花资源就先点了。掉一箱一九一回，哼，没有百里那种。接一定要过我，他失败就没有算了。你干嘛拿到饮料？你拿到饮料，你就是失败，就是被他打死，没拿到最终的饮料。真的，我发生了，我被打死了，我没拿到营养。你真的没有营养啊？手术啊！
可他竟然在送货，傻眼，那么可爱就在送货。
是早收的话，我们家都仗着我去走了。一定有啊，一定有用处的啦。大家练枪吧，本来就是。哎，透露一下大家练枪吧。不知道哎、欸，那有时候你的家族人会，对他们不是正义的，对，你会跟到他们可能不是正义的，对，要看后续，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这是会变成怎么样。我又不是那个很看不懂。他现在带这个风向，后面看就知道结果。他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对，好跟坏看得出来。
不用太在意吧。对啊，想说什么，这没什么啊。虽然它是个游戏，它就是个小组织嘛。对啊，有人被带风向，马上就那个，就有第一对方是正义的使者。很多啊，没有，我马上就知道选择。没有，一定有的时候我突然怎么都不按那个锁头。
没有，不是在东莞。我是在想说，怎么样让他真的，真的你土没有大根，就都没有了。问题就是不会。睡着了。这样，今天还要推车，然后又收拾蟑螂，特别的不听。对啊。左一点，对啊，左边一点就对了，左一旁。
现在到还有26分钟，就关门。你说够多了吗？半夜还有抽奖吗？你说够多了吗？笑笑笑！全部都给我完了，你们又在逼他，互相折磨，互相拉距离，对啊，互相折磨。请搜寻铁林号旧片，直接丢观众，直接丢，对。是一个梗，原来是一个梗，哈哈，直接露馅，哈哈，对啊，小香棒棒直接321，直接露馅，谢啊，这个馅我先走，对吧、啊？logo， 好 logo， 啊，logo， 哎，这就 logo。这啥、啊？走路不动嘞！哦，这边就开始在传那个梗了，就是叫。直播主抽啊，哦，终于露馅，那我剪线啊，那我就继续开就好了，哎，不用想了，这是个梗，对啊，是个梗，被我剪走拍谁？好，原来就是我今天要学到这个梗而已，就他叫你抽，我的这只是个梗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其实我对这个抽蛮犹豫的，对啊，为什么会他们会一起抽？没错，他们会一直抽，然后，对，我是傻眼的地方。
天就收集到这里啦，谢谢大家收看。